这是一台从联合收割机上拆下来的梅赛德斯Om460直列6缸发动机。在运转时，这台发动机出现异常声音，车主自行维修后，异常声音反而更加严重。在拆卸过程中发现，车主连杆盖安装错误，气缸垫与元件不匹配，导致防冻液与机油混合，轴瓦、曲轴磨损比较严重，需要对其进行大修。拆装工作已经完成，新的配件也准备完毕，现在开始进行组装。组水圈已经安装完毕，接着开始安装气缸套。